从哪儿来您呢？是辽宁省辽东县老罗乡大罗村，我请请教谭老师。嗯，我儿子，我儿子啊啊，看东方三神教得的病。你儿子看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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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教？东方闪电教。东方闪电教啊、嗯、东方闪电教是什么东西啊？是什么呀？基督教啊，叫基督教。东方闪电教就是基督教里面的一种啊？还是我们就是什么什么人自己编的这个教，自己创造那个教？都别人传他的书完他都看他看了完了他走火都入魔了。你儿子走火入魔了？嗯，嗯，那个那是谁传的书啊？是啊，你看那亲家母传的，他信基督教。他老丈母娘传的呗？不是，咱家那我二儿子。你二儿的，你二儿子的老岳母。嗯，岳母。他传给你大儿子。嗯。这是你大儿子。是我大儿子。嗯嗯，然后你大儿子就开始练呢。我大儿子。他搁个一屋啊，他不媳、嗯、媳妇儿不黄了吗？离婚了呗。离婚了，完他搁个新啊，完他都看这书了。啊，你大儿子离婚了，然后你那个他二弟嘛，弟岳母嘛，啊、就传过来一本书，对，叫《东方闪电教》。是。然后你大儿子就在家里面看这个书了。嗯。看完这个书以后，你练什么了吗？没练，什么没练。那怎么看完书以后怎么会走火入魔呢？看完书。看完书完他都写了完他都听光碟了，叫他去了，去上他家听光碟了。啊。听那光碟完都走火入魔，都怕光，都叫他死、啊，都叫去死去。不是你去哪里看光碟？去教会还是哪里啊？没有。去哪儿啊？上他家，上那岳母他家去。上你二弟的岳母家去看那光碟？没有，不是光碟，是那个录音机，小时候那录音机。啊，录音机就是播放的磁带呗。对，磁带。磁带谁在讲啊？谁讲的呀？嗯，不知道谁讲的。那基督教那里那教会给讲的。教会给讲的、嗯、不，那不是基督教教会，真正的基督教不是这样的。基督教也是爱国的，听到没有啊？嗯，中国的传统这个几大宗教吗？你看佛教、道教、儒教、基督教、伊斯兰教，还有那些我也不懂那些那么多教，反正这几大宗教吧，都是讲究是救人的宗教，它主要是利国利民的，不是害人的。那么你这是打着基督教的牌子了，来去害人，知道不？所以这是违法的，你学这个教是违法，就是属于邪教。但是你呢？你没有能力的辨别他是正教还是邪教，所以说你就练了。你练了以后吧，如果他你要是有分辨能力吧，就知道他不是正教，就应该退出来。所以说你退出来时间你没有及时退出来，所以说就导致你现在就走火入魔了。那你走火入魔是什么样的？我不知道啊。走火入魔，他都是趴地呀，那天都他妈呀，你都快点啊！干嘛？叫我，他说妈呀，你快找人吧，我不好了。都是快点啊，连头剩油气儿，要跟我烧死了。谁给你烧死啊？天上的那也烧成灰了，一啥也没有了，都、嗯，完这完我都找人啊，找人完了赶紧上姑家了，那给他都挣了，不去，哎呀大伙按着，老硬按着，硬抬上去，哎呀谁也推不动，都那样。完整车都下班都啥钱了都。不是他就是走火入魔了吧，着魔了吧、啊、那个你自己知不知道你怎么能着魔呢？就说你就是写那个经文了，他们的手上那个经文听那个磁带了，你也没练就能着魔呀？你一共学多长时间？嗯，三个多月。学三个多月你天天去了还是你就这一练？我都自己家在家看，写阳光了，写一大本都叫我烧。嗯，我自己在家看的，看的书了。那书上给写的什么东西？哎呀，我现在年头多了，我记不清了。我都知道他是神。那天下班吧，看完之后啊，就得病那天吧，有一个东西，我睡到半夜十二点吧，有一个东西，好像不知道是人影啊，不知道是啥，真是一个黑影，都给从我这嘎眉心这嘎都进去，进我身体里头去了。嗯，完事儿，我都
没过完我都醒了，完他都领我叫我走，完我都跟他都下地了，喝了两水药水，那时候心里头回夜的，完事后都他领我走，完我开门谁也不知道，完个儿都走，顺着后边晚上就走了啊，晚上十二点那个儿都这样儿，他叫我走我都跟他走了，走出去了，完之后完那搁那半宿没睡觉，嗯，从十二点一直到一脑筋。六点吧，我磕头挨过他，咋整也不行。那刚开始还没寻思，光想破啥了。刚开始还没寻思邪教，还寻思好事儿，那时候身体也能动了，很有劲儿。或者都完了，完我挨过他，咋挨过他也不走，他都跟我这里待着，心里头、脑袋里头进来了。现在咋挨过他？咋挨过他也不走，咋挨过他也不走，一直到一完会儿，到第二天早上，第二天早上都不是人形了，回家。你晚上穿着裤腿就出去了啊？对对，都穿裤光俩脚丫，是都走了，也不行。邪教的力量这么大呀？啊，这就不那啊。嗯，那你不知道你自己中邪了呀？不知道啊，我还寻思好事儿呢，还以为是好事儿呢。嗯。那你在那个，就是你在学这个东西之前，有没有考察呀？没有。翻翻中国的历史书，看一看有没有这样的教门呢？没看过，啥我也不懂啊！我寻那时间也不懂啊，也不知道。像你这样，在你们那个地方有没有是不是很多？有没有练的？都我自己得病了，或者他们都不信了。他们有很多人有，就叫人抓走不少了。他们不信了，或者他不信了，都因为我得病，他们都不信了，都是啊，有很多人学呗。学有。有现在都退出了，就都退出来不信了，都不学了呗，不学都因为我得病了嘛。啊，这么吓人啊！那可吓人的，因为啥他得病啊？大通头大西头，俺家不着火了吗？房子烧，啥也没剩。嗯。盖小破房，那他跟他弟东西屋，他都各个一人一个屋。嗯。这书咋的？他把床给我了，我没看。完或者搁俺家求下俺的亲母，完了我他跟他弟不东西屋嘛，传他弟他没看，完他各个一人他都看了，他那亲母说的可好了，孩子你都看嘛，你信他吃正好，你一个人吃正你得好，这不他都信了吗？那我也不知道他看那书。嗯。我不知道一早得病，我那天咋的不八十五吗？嗯。包饺子，我说都这小一个小没吃着，我说给送那家的，那吓人透了，这那小碗里柜钻里头去了，就小柜装柜装柜里面啊，不那那哪点儿钻里头不出来呀？一出来都打人，都骂人呢，谁也钻不出来，都怕光，见光都得死。他说的，那他那神那不神有神光吗？还怕光呢？啊，怕光，大家吓人，那给人都吓坏了。那家蒙大被，凉风被，那家都转弯不去。蒙大被呗，不出来。不出来了。哎，你好好跟人走，你说学这个，学个学这模样啊，完或者完出来吃冷家进屋了，完给被子扔地下了，完或者我都上外趴去了。从外面，等我上外面趴着去了。啊，他说妈呀，你赶快吧，叫人去吧，一头眼瞅要光啊。那啥、啊，再给我烧死了。嗯，这我都喊人儿，他打电话打车，赶紧上姑家了，像玩姑似的。上医院了。啊，真的，完到医院，连给他抢救，完了一给他化验，那化验，轻微脑神经分裂。脑神经分裂。那我哭多少回了？那家伙嘛哭啊我。嗯。嗯。那么他这病不好啊。那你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，那个，所有的宗教啊，教育吧，所有的宗教都是教育，他是教人做人的吗？嗯，你不懂这个，是不懂。都在那医院都给扎抽了，都给他绑上了，怕他闹，绑上了。因为你不了解那个宗教啊，他的主要的目的是什么？在这医院待一个月。嗯。一个月，那啥，完会儿咱也没有钱看了，完这都出院了。出院这不回家天天都吃药吗？就在医院吃八片，还得吃安海姐，不那家用二十八。现在还吃药，不吃药。现在你怎么样？现在身体怎么样？控制不住。现在，
现在我现在这身体里头，这嘎有点发胀，还是俩人，肚子里有点发胀，还发胀呢。嗯，都是俩人。现在睡眠怎么样？睡眠这个吃药还行，不吃药睡不着觉，就不行了。这不站的吗？站的，俺家不请个佛吗？嗯，请个佛，完或者是他爹自个儿装的佛，完他爹不得脑出血了吗？嗯，站的。往我说，我问我兄弟，我说你姐夫个个装的佛心呐、啊，行不行啊？他说不行啊，姐姐，那可不行，那不显灵。他说我领你一个地方装佛心去，完就上那个给佛装心呗啊，上高山的孟台师傅那装的，嗯，装个心啊，装个心。你佛本来无心，你还给装个心，嗯嗯。完或者完，他说我说。啊，他不，我跟俺这小俩去的，我说俺那小都信佛吧，都认信。完，他给那啥，给大爸拿一本书看，或者又传个念佛机，完一点一点传咱那碟书啥的，俺那小都认个认信的佛。信完不那上次孟台师傅不来一次吗？不亲自问你吗？问你说。领来了，咱那小子，你不给他一本心经吗？那书还给一个碟，你说尿完那耳朵，那啥药刷呀都没了，捡下去了。还记得尿完，完这耳朵有嗡嗡声，嗡那嗡嗡可大了那声。今天来都说我叫你，他老师都是叫你给解释解释。嗯，这个。你这种现象吧，就是他害怕，有时候他想光脸，有时候。跟你讲啊，你为什么你会导致出你这种现象呢？就是你就是你思想啊，思维已经是混乱了，叫邪思维。我们学儒家也好，道家也好，佛教也好，还是基督教也好，伊斯兰教也好，所有的宗教它都让人正思维，就是思维正确。他就是让我们转变我们的想法，听懂没有啊？人如果想法不正确的话，就是没有慈悲心，他不会爱别人。所以说，所有的宗教都是大爱的教育，爱人应该怎样呢？要人家能够真正的快乐和幸福，你懂不懂啊？所以你学那教呢，他是落后，让你的思想紊乱，让你的智慧能够，让你的思想乱了，不能开启真正的智慧。不但不能得幸福，还让你痛苦。你看今天就是吧，所以说不正的，不是正经的，真正的教育呢，就不能学。你现在就要转变它，因为你那个已经受了这个伤害了吧，转变特别难。需要一个时间，听懂没有啊？需要一个时间转变。能转变。就像你有病了以后去用药，你要每天都要用药，听懂没有啊？以前你是用那个邪法。把你的心给转了嘛，转邪了。现在你用正法来把你那头转变，用正法把那头转变变成给他转变过来，啊，他需要一个时间。你能听到我说话不？用正确的方法来把你念头转变过来。其实一切法都是帮助我们转变念头的，转变思想的，转变思想观念的，听懂没有啊？哎，我们又没有一个什么神在控制我们呢？其实谁在控制你自己，知道不？心是主体，你心不觉悟这个心，以法是来让我们认识心，来让我们来怎样来用心的。以前你学这个法是邪的，然后你用心也是邪的，所以这个一起作用就违背这个心的嘛，就是中国人讲的，你违背良心了，违背你的良心了。你看你学了这个东方什么闪电教吧，应该要真正他是真正的教育，真正的教的话，正教的话，他不会说，你看你父亲、你母亲都为了你转，为了你而烦恼。你说你这因为学了以后要去，第一个要孝敬父母嘛，要孝敬父母嘛，利益你的父母嘛，然后你自己也得利益嘛。你看现在你看你自己，已经这模样了，走火入魔了，父亲脑出血了，母亲还这么大数还看着你。你说学了干什么呀？还不如不学了呢。就是咱也不学，人家出性本善，不学没文化的人，或者是没学过教的人，他也不至于这种程度吧。所以我们要选择这个宗教，就是这个教育，
你也要看看你自己，他有什么利益。如果说就走火入魔这样的去神的边儿的这种，哪什么是神呢？什么是神呢？大家不认识神，就因为那外面有一个神的存在。是是是，哎，上师是这讲的。那神在哪儿了呀？叫元神，元神就是你的自信，你的心，就是能说话的这个心。我们要跟他相应，就你的一切行为都要跟他相应，一切行为都是他随着境界生出来的。你的心，叫我看见你，我知道，哎，你是男的，这是我心知道你是男的的，你是男的，哎，他是女的，我男的看到男的，大家有没有念头了？没问题了吧？哎，男的，大哥你好，看女的呢，哎呀妈，这美女，你看，心能知道你是男的，心能知道你是女的，这男女就圣人的心什么样的，知了一切，他心不随境界转，你是男的男的，你是女的就是女的，他看把你都看成跟他一样的。都是觉悟的人，心都是一样的。哎，我们凡夫就不行了吗？你看你男的，大哥你好，你看这女的，哎呀妈，这女的长得老美了呀，马上就生一个心，我喜欢，知道不？一生喜欢的，马上这个心就随着那外面那个相转了呀。哎，你就是被那个邪法给转了，知道不？我们一定要知道，我这心里面，我这个心通过眼睛起作用，能看到你是男的，能知道你是男的，他是女的。这就是心的智慧，叫心的智慧。但是心里面有没有男女啊？心里面没有男女，那心就叫我们的智性的真心，也就叫神，也就叫主，知道不？我看见女的，我动念头了，我喜欢这女的，我就做不了自己主了。为什么？我的主被那个女的给勾去了，被她给束缚了。所以我们要从这个相上，从外面这个相上回过头来，来见那个智性，来见那个真心。来认识这个主，叫能做得了自己主。你以为主是主别人啊？真正学明白主的人，他也就没问题，也不会去诽谤别人的。那叫什么？主爱世人的，人爱和平的。神爱世人。神的主不是一样的吗？现在可能好，主就爱自己了，不爱别人的。你可能好，你练那会儿跑那个小网柜里面去了，不出来了。你父母跟像疯子似的，跟你围着你去着急上火，你上医院花钱。你看你这主出哪去了？这不是就没有？从那节都要吃的行了，当个兵霸苦吧。你要都你看你学那个主，学那个东方闪电吧，把你父母都要害死了。你学什么？看着眼睛，眼睛瞅你都不清了，现在哭的呗。哎，所以现在你要转变。刚才我说话你听没听懂？听没听明白？听明白。哭。听明白没有？哎，就是外面的一切境界与你没有关系，你不要去管它，你不要去管它，听懂没有啊？说怎么能没有与我没有关系？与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成个家，你说我今年都66了，你说他爹还得个脑出血，又上上干个咋整？你说没有我他咋活啊？还有病，这就是不孝。所以说我们。他死了我。我们学的不正就是不孝，所以说我们要学明白这些教育啊，不管是世间的教育还是佛法的教育啊，那老祖宗儒家的教育啊，道家的教育啊，还是基督伊斯兰教这些教育，我们目的是让我们更好的做人，做圆满的觉悟的人，来利益更多的众生。怎么利益呢？就是帮助他们觉悟，不恼害他们，就像我们宗教讲的那叫仁慈博爱嘛。听着身上帮忙一样，一打我心活了，这哪能干点活儿了？今儿干活儿了，这学活以后就能干活了呗。念念行，你一邪魔就来了，邪魔邪魔嘛，邪魔其实就是你的念头，你的念头邪了，魔是你自己妄想的魔，你因为有个神的存在啊，如何如何的，你一幻想，你活在不现实，活在幻想里面了，春天得去播种吧。现实不是，春天得去播种吧，是秋天得，夏天得铲得夯得上得施肥吧，是不 是春天种，夏天要维护吧，秋天松吧，都得松，秋天得收，是不是冬天得储藏起来，这冬吃吧。你不管你学什么，你不能违背个这个自然之理吧，是不是？你违背这自然之理，那你还吊起来不活着呢？你不吃饭了呀？你吃的哪来的呀？你都好几十岁了，让父母去伺候你去，你学什么？这是事实吧，是不是？那个父母养育儿女干什么呀？就是为了防老。
你不管你学啥，你说你学这个学那，你还能学飞了？你先飞呀、啊！你哪没看到谁天谁在天上飞？飞咱也看不见。爱生气，这孩子。你得事实吧？是不是？因为你在家庭里面，你就要做尽到你儿子的责任，学一切的经典，圣贤的教育，都是让你能够敦伦尽分的前些传承。敦伦尽分就是各尽所能。你干什么呢？你是儿子做你儿子的事儿，母亲做母亲的事儿。哎，不就孝悌之道吗？不管你学哪一个宗教，哪一个什么，都是这样的。哎，那你说我要出离，你上哪去？出离就是不执着。你看你是男的，我看你是男的，我心里面没有你是男的一个相，我看见你才有的。那是女的，也是我见到以后才有的。我没见之前本来没有男和女。哎，你就明白，就从这出离，从这境界上出离。你不能脱离现实吧？你那不活着呢？你不生活呀？你活着怎么活着？就这样活着，你说多没品位啊！现在人讲的像品位，这就没品位。不管穷富得自在啊，啊，不管穷富得做到孝敬啊。你说你这父母为你操心，你说你这怎么学？还真穷我这儿子，他真孝敬。现在孝敬真孝敬。什么叫孝顺？你知道不？《弟子规》不讲的吗？老祖宗告诉我们吗？哎，能够把你的身心端正了。那才是孝顺的，你把你自己整管理好了，他俩能照顾，他俩用你照顾啊。现在他俩照顾你，本来你应该照顾他俩嘛，你要上敬，上要孝敬父母，下要和睦兄弟嘛。你像你孝，现在兄弟也得管你，父母也得管你，你不麻烦了吗？说你现在还行，你慢慢恢复过来了，能干点活了，不用父母操那么多心，要不然你不就麻烦了？你说你这走火入魔，何该跑，那不完了吗？是不是都怕他耳巴，我都害怕，都磕他。现在吧，我跟你讲嘛，你也不用害怕了。嗯，他把念头转变过来就好了。多读圣贤书，圣贤书是帮助我们开智慧的，给我们从黑暗里引向光明的，听懂吗？又从迷惑给你引到觉悟了。这个可以学，好不好？你就记住我说的话，从春天播种。夏天要维护，秋天要收，冬天要储藏，明白吗？啊，不能违背自然规律。违背自然规律就你这样，就这模样，因为你违背自然了吗？知道。啊。违背自然就会受到自然的惩罚，也你这受果报也是自然的惩罚，不是谁惩罚你的。不是主来惩罚你的，你说那个什么来惩罚你的，因为你违背了心的嘛，心是自然的，就是这样的，你要跟他随顺这个心。为什么要用心要善呢？用心要纯净纯善呢？用心要孝悌呢？这就是自然的。你违背自然的嘛，你不孝，违背自然你就不孝，马上就不孝了嘛。父母照为你上火着急，那你父亲有病都是为你上火着急，得到脑血栓脑出血，这就是不孝了。你违背了自然就不孝，随顺自然就孝了，就是叫孝顺。孝顺做不到的话就免谈了，一切法都是孝道做不到，你就别谈什么了，什么成功了，你就是失败，你就是练成仙了，你能飞天上去你也飞不上去。为什么呀？你有亏于父母，你还往哪飞呀？你做什么主啊？主把我们神把我们一切都当成神，听到没有啊？而你呢，你就自由神了，就你自己的，谁你也不管，所以你才会得这果报。所以说你学吧，因为各有各的因缘嘛，一切法都是一个意识，让我们能够断恶修善，来心地清净啊，这是佛法的中心，也是一切法的中心。那么你要是选择这个法吧，学这个东西，要对它要了解，要了解它，不了解它不可以去，就是盲目的去学。现在世间的特别乱，因为那个佛都说了嘛，末法呀，这个邪识说法如恒河沙，邪识这都属于邪识，破坏人真正智慧的，叫人生妄想的，叫人去向外面去觅的，不在心地上去用功夫的，都是邪法，都是末法的表现，都是邪识，不能听他们的啊。然后还有人束缚人，控制人，束缚人，敛财啊，太色。这些人都要远离他们。凡是有所求的，那个孔老夫子啊，我们的老祖宗啊，他讲的儒家的教育呢，他讲的就是他都是义务的，要不，释迦牟尼佛呢，
这个佛教的创始人释迦牟尼佛呀，他是我们的老师，他也是义务的，没有索取的，知道不？感觉道教老子呢，那是清净无为无不为，也是无求的，他们都是无求的，所以他们是圣人。我们现在来追寻的圣贤的这个成佛成就之道呢，我们应该怎样做呢？所以说我们就跟他们学就可以了，我们也是无求的来为大众服务。如果他们是没无求的为大众服务，你就可以跟他们学，因为无求的嘛，讲的是让你做人的嘛，让你明白这个宇宙人生真相的嘛，你就可以学了嘛，是不是？我们不是说学了以后就什么都不做了，混吃等死那种，根本不是，要更好的为大众服务才行啊！你就从形上开始做好不好？你要从形上开始做。那不说，那我怎么能改变我的思想呢？你念善，你念头善，念善知道不？就告诉你念善呢。哎，心念善。你心想着你怎么来照顾你的父亲母亲，好不好？心里的心念呢，就想到要去照顾别人，照顾父母，不要想那些空灵的东西，空灵的东西。啊，说啊，有个什么主啊，在那神呐、啊，这样的事儿。啊，那么你想那些虚幻的东西，你就被虚幻的境界给你障碍了。你想的是空的、没有的东西，要现实。你要能做到孝敬你的父母，你的心就是佛菩萨，多简单！你就觉悟了吗？觉悟的人才能去想到照顾你的父母，不觉悟的人想，哎呀，这样那样的，在那虚幻，在那梦幻泡影，搞那些假象。啊，其实你要用你的心，每个人都有心的，你能正确用你的心，那么。你就是觉悟的人，而我们迷惑的人用心不准，不会用心，错用心，所以说就颠倒了。这是你的，就是《心经》里面讲的嘛，无颠倒梦想嘛，你就有颠倒梦想，因为本来没有的你就有了，然后有了你就颠倒了，因为颠倒了就会错乱嘛，就错乱了。我就要我们除掉这个颠倒。什么是颠倒呢？假如我能看见你吧，你不是我本来有的，是我眼睛起作用看到你的，心通过眼根起作用所对的你的境界，然后我就执着你这个相了，这就是颠倒了。我把你这个相，把你这个相破掉，不执着你，哎，就除掉颠倒了，听到没有啊？我能看到你这个我能看见你这个相的这个心，它是本，你是末，我能看见你就是末，本末倒置了现在。啊，你是舍本逐末的来找外面那个相的，而没有来回来见这个心，来认识这个心，你就会得这个果报。所以说佛法是智慧，不是迷信，听懂没有啊？然后你学那个还不是迷信，要是真正的世间的那些迷信呢，还不至于导致你这样，你这是邪教，叫邪信，听懂没有啊？邪信毁政治，毁了你的真正的智慧，搅乱你的思维，哎，到后来就叫癫狂嘛，啊，你这就现在就是癫狂，特别可怕，啊，从今以后啊，你学一学中国传统文化《弟子规》，好不好？哎，太上感应天，了凡四训改造命运的，然后呢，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好不好？哎，为什么要用念南无阿弥陀佛呢？因为我们的心呢能起作用，知道不？我现在说话呢，就是我心起作用。我现在说话就是我心起作用，懂不懂？心起作用应该怎样呢？应该念外面的禅境呢，还是应该念心呢？心起作用还念心啊？不要心去住外面沉静。刚才说这美女倒美了，我看见美女了，哎，我对美女产生执着了，那我心念的美女了，那美女是我心里没有的吗？不是，外面来的境界，你念她，她也等不到她，啊，我那老想那美女就上你家去啊，跟你在一起啊，在一起的后边不也还是分离吗？所以说我们就不念了，一切境界人事物都不去念他们。反过来来念那个能起作用的心，叫心念心，这个法就是起这个作用的。因为你也学那个法叫邪法，我们学这个法叫正法。正法干嘛？帮助我们保持这个心地的清净，不让它去染被外尘染污。能清净了你就自在了吗？你不清净，你执着外面境界，你就烦恼了吗？所以说，一切法都是帮助我们回归清净自在的。
断除烦恼了，懂不懂啊？嗯，好，你就他身上都慢慢去上脑高肠子，身上带个跑带还可以带不？带什么？跑带，你要瞅拿出来，你瞅着。带他和不带他不一样。带个也不好，你用带，一说啥话，我一说啥话都不对，谁是哪个意思？这就咱老师他好个月了，也没咋见好。这是给农村做的啥事情呀？也没见好，我跟你说呀，见好带呀。他真见好评，带着越带他越发脾气，跟我讲，谁长门儿？我跟你讲吧啊，这些是身外的东西，心外的东西，你不明白心，你外带什么都没有用，知道不？外面带一切东西都是说是形式上的东西，因为我们学习呀、要明白明本，学佛法。学一切法的目的就要明白你的自心，要不因为你所有的不吉利都是你自心生出来的，自心迷了生出来的，懂不懂？不是你因为带这个咒了，哎，你的冤家就过来报仇了，你带着咒了，你欠着账就不还了，不是那么回事，不是那个概念。最重要你越是你心不绝，要越是你的心，就说你心起作用是胡思乱想还是清净原名，就是我念阿弥陀佛，就清净原名。你这心里起中就胡思乱想，第一个你看不上他，看不上你爹，看不上你妈，就乱了，完了。他爹行，收着我。他爹脑血栓了，可不行咋的？太不能说话了。是。我说你就是你，你的思维还没有转变过来。因为我们学一切东西，学一切法，它都是帮助我们转变思想观念的，就是把错误的改变过来，听懂没有啊？这法起这个作用，把错误的想法、说法、做法、看法转变过来，你带这个东西，它能帮你把那个帮你转变呢、帮转变的话，我就背一个书包，背里面说的书，什么什么，小学、中学、高中、大学都背上，我就考上大学了，我就大学生了。你不得去学去？学了以后你才知道啊，这样的，掌握更多的知识。你拿那个咒也是一样的，我不是诽谤那个咒，你听懂没有？你带那个咒。你刚才没反复说吗？你带那个咒，你杀的人就不偿命了，你撕那众生，你杀的众生就不偿命了，你带那个咒欠一钱就不还了，这不可能呀！跟咒起什么作用呢？哎，咒是不可思议的威力，不可思议的威力干什么呀？就众生看了咒以后呢，他就马上升起恭敬心了。咒是佛说的，是密语，他能升起恭敬心，就起这个作用的。你举用的还靠你自己心，听到没？我带个咒。我再给他拿阿弥陀佛的牌位，我就是阿弥陀佛了。你看到放下没有啊？你没看到放下，哎，还是不行。为什么？你从那里边不觉悟，你就带个牌子。像我说，我穿个一套衣服，你看，哎，这你就是佛了。那还有什么？很多穿的那衣服是魔呢，对不对？那骗人的。所以说，你要从内心里觉悟，内明。佛法讲究内明，啊，你要内明啊，阿弥陀佛。从那里觉悟啊，别打妄想。带着那个，他烦躁不安，不管那个事儿，听到没有啊？不管那个事儿，是他自己心念的作用。都行是很大的吗？离那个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？别到心外去断烦恼，就在你动念头处断烦恼，外面没有烦恼。里面本来也没有烦恼，你作用迷了就有烦恼，作用觉悟没有烦恼，根本一点烦恼都没有，就像你家的田地似的，你家的水田一样，是旱田的，你要没种的话，长不长庄稼呀？你不种，你不播，你不撒种，什么都不长，知道不？你种了才有什么？我们的心地就跟没有种之前一模一样，你种了以后，它也是没变，心地也没有变，只是你执着了种了庄稼了。玉米呀、高粱啊、水稻啊、大豆啊，你找这个相上了。他地里哪有大豆？你种高粱就长高粱，种玉米长玉米，种大豆长大豆，种水稻长水稻，是你自己种的吗？就是你不种什么都没有。说你的一切三恶祸福，你自己心生的吗？逐境而生吗？看到你就生，我看到美女我就生了淫欲心的，看到美女喜欢了。你没见美女之前你哪有啊？心本来什么都没有的。说你不认识你的心，不认识你的心地，
所以说你还找外面，从外面去找去寻觅，哎，找找这样，找了善法你就成佛，找了恶法就着魔吗？你找了邪法着魔了，所以我们要折法，会折法知道不？你不懂得折法着魔吗？有很多人都信这信那的啊，咱不是反对，就说你信这信那，到时候有没有利益啊？然后你要说他，他恨你，哎，那将老将啊。大连有一个一个医生，大连的，他那个孩子和他老婆来找我，他爱人来找我，然后跟我探讨这问题，说那个谭女士啊，我有想问你个事儿啊，他说我家里面我丈夫啊是学邪法的，学邪功的，他是个医生，他说现在他学了以后带着我们三口人一起来学，后来我们一看这邪的不对劲儿。你邪教吗？不对劲儿，我们就退出来了。但是我爸爸那孩子跟我说，他爸怎么弄也弄不出来的，就转不过来了。然后我就说那个，我问你爸怎么练的？他说他练到后来吧，然后就像着火入魔似的。以前他说以前我爸是医生，他特别好，从来也不要红包，病人呢对病人特别好，认真负责任，也不要红包，不吃拿塔药的。然后这种练了这功以后吧，他说我爸就完喽。每天呢都看新闻联播，看国家出没出事儿，那国家出事儿了，死人了，给他拍马乐，那乐的不行了，啊，就这样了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想那个，我和我母亲俩已经出来了，不愿意练那功了，那个邪法了，邪教了。但是我爸转变不了啊，他说问我怎么办，能把他爸转变过来？我说那要转变你爸爸，就得你来儿子做工作，你要不做工作的话，没有人能转了，因为别人跟他接触不上吗？就你能接触上吗？他说我现在吧，我爸已经不听我的话了，他爸已经不听他的话了，也不工作了，在家里猫着了，啊，就天天盼着出事儿，盼着哪个灾难啦，国家出事儿才好呢。你看学的啊，人就说那个利国利民吗？是不是？我们学的一切都是为一切众生服务吗？不是大慈大悲吗？救苦救难吗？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吗？我们很难好，学完以后判出事儿，那谁出事儿啊？那不都是父母吗？天下的百姓都是你的父母啊，兄弟姊妹啊，判他们出事儿，你说这人啊，哎，所以说大家不会选择知识分子，还有文化，啊，曾经是救人的，现在已经开始害人了，哎，就是这个邪教，不能沾边儿，这个邪法不能沾边儿，我们要高度警惕，自己来警惕，接触什么样的人，啊，学什么样的东西。做什么样的事儿，每天自己来检查自己，你没有那个能力，没有自己的自觉的能力，自控的能力，你就被外面给拽了，谁都信呢，什么都信呢，邪的也信呢，你这就是这样愚痴吗？所以说得有文化啊，得学习，老祖宗教诲一个没记住。这邪教啊，可容易上当了，人傻呀，人特别傻，这回你就学聪明点好不好？你把以前那事儿全部放下，就你思想里面没有那些事儿。他都那啥，因为那都有鞋子。那像啥是磕的那嘎似的，嗯，什么啥东西磕上似的。你说用做那这点磕那钱了似的。不是你呀，就是执着那东西的。啊。那东西本来是假的，你都生执着了。啊。你就想得到好处，人都有一个这种心态，就总想外面找好，其实外面哪有好啊？那个佛菩萨给我们做实现看的，祖师大德古圣先贤给我们做实现看，什么自在就好，只要不管你有钱没钱，不管你种地也好，你当官也好，你做经商也好，你自不自在，是不是？你自在不就自在就是神仙的，自在就是神仙的，自在了，你行了以后都这模样了，还谈什么好？是吧？你上外边追求那种好，哪有好啊？弥勒佛给四件背个大袋子，背一个大宝囊，都背个袋子，干嘛呀？那代表能包容，能装，什么都能装。哎，你看这四件，他四件的布袋和尚什么意思？不是好汉都能装吗？不就实现自在吗？大度能容，笑口常开，这才行。你看人家，你看那个在佛山那里，那是这个圣人他是什么样的？自在呀，啊，我们自在不？自在没有障碍。你这不自在菩萨全是障碍，障碍谁呢？障碍你自己了呢？障碍别人呢？障碍你最亲最近的人，障碍最爱你的人，你障碍谁呢？我们跟你没有关系，你是不是障碍你自己？你学了这些东西，学了这些法，你学到后不自在了，你这个法有问题。
啊，还听不到吗？能听到不？听不懂吗？我告诉你，这家怎么做事儿。早上起来给父母请安，早上起来给父母请安，不是请安，你不是跟你父母在一起生活吗？是是是。对呀，早上起来给父母请安，早上起来做饭，好不好？知道。我给你安排活，早上起来给父母请安，给父母做饭，你不也吃吗？做饭，把家里面家外头收拾一整了，然后去干你的活。你是有地呀，还是打工？你干你的活，这件事儿与你没有关系，你知道不？你以前学那东西都把它全放下，就每天为父母服务，好不好？啊，你有你一会儿，我一会儿给你拿一本书，你看这本书就叫《弟子规》，弟子规，弟子规，在生活当中怎样来运用，就学做人，好不好？然后念阿弥陀佛，念心里念阿弥陀佛，不念，用阿弥陀佛来把那个以前的念头给他制止住，不让他再对那个念头生气，对以前身体那个执着心，再念以前那些事儿，好不好？一念阿弥陀佛，以前那事全放下了，阿弥陀佛就起这个作用了，其他都没有了，好不好？他咋天天写呢？写什么？写阿弥陀佛，写一本了。不是，你不管你写也好，你念也好，就是阻止你。他咋的？对以前念头。那师傅告诉叫他念，也咋念咋不好。他说这回不看着光碟了吗？他那光碟他都那啥，都他塞一个他一个光碟，看写都好了，完他都写呢，现在。我告诉你，不管你写也好，你念也好，你不能生执着，听懂没有？啊，不能生执着，因为念念的都不可得的。你看我跟你吃饭啊，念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我这个心呢，通过嘴巴呀，心能生佛号，生阿弥陀佛，生阿弥陀佛从嘴巴念出来了，然后耳朵听阿弥陀佛，你眼睛看阿弥陀佛，心里就把以前那念头全都灭掉了。但是阿弥陀佛一句一句的生出来了，前句生出来了就灭掉了，然后后句又生出来了，除了这一句阿弥陀佛以外，还有没有别的了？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，我念两句阿弥陀佛了吗？这两句阿弥陀佛现在有没有了？没有了。但能生阿弥陀佛这个心死没死啊？灭没灭掉？没灭。对呀，那不灭的什么？那就是主，那就是上帝，那就是佛，听到没有？认识他吗？那就生，能生的就是你，根本什么毛病都没有，你就不认识那个能生那个能生出。啊，不生。你看，不生不灭的心起作用，能生能生一切，什么都能生。然后呢，生出来的一切都是变化的。我是一个声音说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它灭掉了。然后外边的一切也是这么，你得到的一切，包括这身体，都是这样生灭变化的呀。它延续生灭变化，延续的一个相，就能这个相能延续多长时间呢？就像我们种地的种种子啊，你看我们种的春天种的，它到秋天一个过程，几个月以后它就灭掉了。那大树呢？大树呢？同样是一粒种子。大树就几年或者几十年，有上百年，还有上千年，还有上万年的那树，它的延续那么长的时间，到后来也是灭掉的。它也是从生到死这个过程，生灭这个过程，它全是生灭的。而大地不管种小草也好，种光年也好，种大树也好，大地没有随着它的生灭变化而有一丝一毫的变化。大地就是能，就是你能生念头那个心，小心地，你能懂不？所以你时时不离心地。你不管他心地生出来怎么的，不管他，不管你生的是个东方闪电还是生佛生什么，全凡是生出来的一切都不可得，懂不懂吗？你就是有所得了，还这样的。光不可怕，黑暗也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对黑暗生恐怖心的，懂没有吗？你对黑暗生恐怖心，我害怕黑暗，你心里有黑暗吗？在没看到黑暗之前就没有黑，没有明暗的。你看到黑暗以后，你就对黑暗被黑暗给转了，因为你心里有暗了，说你怕光，懂不懂啊？心里面是明的，心就是明的，能知道黑，能知道暗的，能知道明的，哎，这个心它是不变的，它没有明暗，没有明暗不就清净吗？本来的清净，没有染污。他都害怕，都是。他迷了才会害怕的，我跟你讲道理，让你明白吗？明白就不害怕了，好不好？你就不要还这么住嘛啊！把父母孝顺好，把你本分工作活干好，
长时间的这样做，你就改变你自己了。读弟子规啊，对，做人不学做人，学什么都没有用。啊，人成还得回向是吗？啊，回向，不执着就是回向啊，心里不纯的就是回向。行了吗？嗯、啊、好了，谢谢你二位啊。嗯，那行，不谢不谢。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